现在正值建笋的产季，不过光复公路旁的建笋园经常被人乱丢垃圾。虽然农民挂牌希望大家多发挥公德心，不过仍屡劝不听，农民只好挂起红布条用国骂开呛。位在光复公路太巴朗路段的这一处建笋园，喜气红布条高高挂。不过，这可不是庆祝建笋丰收，而是农民抗议缺乏公德心的人，把他的建笋园当成了垃圾场，任意乱丢垃圾。骂很凶的那个布条，忍了太久了，太久了，每年都这样，每年都这样，每年都这样。红布条上头写着国骂字句，甚至还反讽乱丢垃圾的民众比猴子还没有家教，令人感觉似乎事态严重。农民气愤指出，平日来到建笋农地进行疏伐整理，就经常清出两大袋的垃圾，当时也特别在路旁贴牌子周知禁止乱丢垃圾，不过不但没有改善，现在建笋产季入园采笋情况是更加严重，农民气氛又无奈，干脆就拉起了红布条用国骂开呛来抗议。不过我们一次两包咧，最多还清出两大包，这样两大包咧，每次下山都要两大包回去。那垃圾大部分都是有什么包括的？瓶瓶罐罐之类的吗？对，罐之类啊，像那一般那个什么办喜宴那种的，还有电线那个竹子有没有？办喜宴的也拿来再丢太可恶了。农民的愤怒无奈，在地民意代表也认为民众乱丢垃圾的行为造成农民困扰，也严重污染了土地，实在很不应该。那个原主就用这样的方式来去要求大家不要再乱丢垃圾，觉得嘞？哼，傻笑。他这个字眼是针对那个人嘛？乱丢垃圾的人。乱丢垃圾的人不是针对所有的人嘛？现在是什么时代，都讲究卫生。一方面他这样丢也是污染我们的土地啊。真的是这样。我觉得这种人要揪出来比较好。花了700多块钱的农民特别定制了3条国骂红布条，分别挂在建笋园旁来抗议，请求大众路过就千万不要再乱丢垃圾了。记者石玉兰，光复采访报道。